炒饭一直是每个家庭必备的料理之一，但总是会遇到2个问题。第一个，怎么炒怎么粘，炒完的时候粘得整锅一塌糊涂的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没办法炒粒粒分明。本期的节目就带大家抽丝剥茧，一一击破这2个问题吧。欢迎收看克里斯餐桌，我是 Chris。到底要用热饭炒还是要用隔夜饭炒？容我客观的说，其实都可以。热饭有热饭的炒法，隔夜饭也有隔夜饭炒法。但是其实隔夜饭来说，相对比较简单一点，因为它冰了1个晚上之后，已经失去粘性，而且在冰的状态下是可以把它搓成一粒一粒的。那在炒饭的过程其实是得到很大帮助。但今天我要示范的是还没隔夜的冷饭，也就是说从煮好盛出来外面放到凉的状态是非常黏的。那我们今天就来示范热饭跟冷饭的炒法。因为今天只单纯讨论炒饭的问题，所以我们配料只准备简单的洋葱碎、蒜末跟葱花。至于白饭的部分呢，我在全联超市买了最便宜的特价米。这是等外的米，也就是3等之外。这下炒得好不好，就是完全跟炒工有关系的，完全靠功力，够公平吧？那我们现在从热饭开始炒吧。走，盛2碗饭备用。我们用的调味料很简单基本上就是盐、胡椒、酱油或鲜味露。很多人都发现我蛮喜欢用鲜味露的。怎么说呢？酱油也是可以的，不过鲜味露总是让我想起师傅的味道吧。还有食用油、洋葱、葱花、蒜末、蛋2颗。先让锅子充分热锅，把容器准备好，打2颗蛋到碗里面。那我用筷子把蛋黄戳破就可以了。所以锅子要充分热锅，让炒饭的过程温度不至于衰退得太快。锅子开始冒烟了，就可以下油了。沿着锅边下，油让它转一下，把它集中在一处，把蛋下去吧。快速的把蛋炒开，一边转动锅子，一边搅拌锅内这样子速度会比较快一点。让蛋白跟蛋黄个别受到热油，让个别香气发挥出来。好，然后一边把它稍微把它剁碎。这时候呢，我们佐料可以下去了，蒜末跟洋葱，葱花要先下是最后下，依照个人喜好。好，把它炒一炒。把我们佐料适当的炒热。热的饭就可以下去了。不要紧张想好整个流程，就2、3个步骤而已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用平的这一面用我们铲子平的这一面，把它这样子，像用推的方式这样子把它推开。不是真的用手推下去然后这样子。顺时针或逆时针去晃动里面的食材，别让食材停留在同一个位置太久，不然很容易烧焦，会变得颜色不均匀。这个拨饭的动作也有点像在揉的方式，把饭揉开，而不是我们用铲子一直在敲，这样子很容易把饭直接把它敲碎，就会变成糊糊的。想尝试的同学可以试着前推后拉，前推后拉，小心不要剩半碗饭如果怕掉的话，再多盛1碗吧。热的饭下去，遇到热的锅子，在导热过程其实还蛮快的。那这个时候就有先调味的，来放旁边。饭炒开之后呢，开始调味，先放点盐巴，用盐来决定咸度。
让酱油决定香气。我个人习惯是这样子，因为这样子你的饭，我的饭可以保持在最漂亮的颜色，最接近白饭的颜色，然后有咸度又有香气。那当然，喜欢吃酱油味的同学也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去调整。好，仔细去观察，看哪边还有饭。仔细观察，看哪边还有饭是粘在一起的。酱油最后下的话，一方面是可以保留香气，然后比较不会容易黑掉。第二个是确保每一粒米粒炒开之后呢，酱油颜色才可以均匀的散开来。来，炒开了，来，师傅的味道。来，葱花，可以再加一点点生的洋葱下去哦，这样子会增加一些口感。好，完成。看，这不是勺子啊，忘记了，习惯把它接起来。好，完成啦！喜欢吃辣或者是下高丽菜的同学呢，可以在刚刚下酱油的地方就可以开始先加了。菜最后熟的话就可以起来了。用热饭炒其实是蛮快的，因为减少前面一开始加热的时间。最基本炒饭就这样子完成。OK， 我们刚刚好，下雨了，没关系。我们刚刚已经操作过一次炒热饭的方式，其实蛮容易的。饭已经是热的了，下锅以后导热速度当然更快啦。只要锅保持着高温的状态下，其实按照我刚刚流程操作是没问题的。冷饭呢，如果是冷饭的话，像中午煮了，放到下午凉了，这段时间没有冰过，就是一个常温冷的状态，其实是蛮黏的，它不像热饭那么蓬松，是整个很黏糊糊的状态。所以这个时候就比较适合用蛋液，放个蛋液下去炒。那如果说加蛋黄也是可以，就是所谓的黄金炒饭。但我相信应该跟我一样啦，我也蛮懒的，也不会说在家里还要去挑蛋黄，一个一个挑出来。我是选择整颗蛋下去打，好，这个都可以，蛋黄或是全蛋都可以。那我们现在就来操作一次蛋液炒冷，打雷了。好，所以今天做的东西都要吃完，不能浪费。我们现在就来操作一次冷饭拌着蛋液的炒法吧。走，取出一个比较大的碗，加入冷饭，打一颗蛋。可以先打一颗就好，不够的话再打。如果拌下去的蛋感觉不太够，拌起来是太黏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再加点食用油。这意思是差不多了。饭与饭之间有个媒介，不再让它互相粘黏。拌蛋液是最好的选择啦，因为拌油的话，炒下去再加油会更油的。一边拌一边看有没有饭还粘在一起的。好，完成了。待会我还是会打一颗蛋下去，这是个人喜好，我喜欢炒饭里面有一些碎蛋的味道，也有香气。佐料都一样呢，就不再介绍了。好，继续炒吧。一样好，锅子冒烟的时候就可以下油了，转一圈，把油集中在旁边，然后下蛋，好，快速的把它搅开，让蛋白跟蛋黄啊个别的受热油炸裂开来，它会非常的香。如果拌匀的话，就没有这种香味了。好，下一点佐料，一定要这个声音，哇，这个蛋啊炸裂的声音，听的、看的、闻的都香。来，饭进来吧。好，哆啦 A 梦可以退场了。
哦，跟炒热饭的步骤一样，都是把它推开来。你会发现，经由我们拌过这个蛋液呢，饭就不会那么黏，比较容易松开。可以试着这样子转动你的锅子，然后一边转动的同时呢，你锅铲也是沿着这样子，这样一直推，一直转。这是比较简单的一个翻炒的方式了，或者说你可以平移这样子，是有点吵啦，但是我会吵到邻居。那我会比较习惯是拿起来这样子。持续有这个炒饭的一个声响啊，表示它的水分啊正在流失中，会比较湿的状态，因为它还有一些蛋液在里面。一样用平移的方式把它拨开。好，盐巴咸度上的调整了，胡椒、黑胡椒、白胡椒都可以，看有什么就用什么吧。记得用眼睛去观察看哪边还有饭粒是粘在一起的，就往那边去推开。我这过程呢，觉得有点干了，可以再往没有饭的锅底加点油下去。加点油是刚刚好。一开始可以少没关系，后面事后再加。加的时候不要从饭直接淋上去，可以从锅边，或者是把它拨开一个位置，让油先到锅子上去受热。可以看得出来，现在每一粒都分开了。好，这个时候可以下。师傅的味道，不要下多，因为我还是希望饭不要太黑，不要太多酱油色。记得你假如已经习惯这样子炒的话，不要拿太高，尽量还是离火近一点，这样子你翻炒的过程中比较不会失温，温度不会掉太多。记得不要离开炉火太远，不要就是越拿越高这样子不要一开始就做无谓的这个翻炒的动作，这个翻的动作因为还是主要目的还是以把它炒开为主。这个翻煮是让你顺利的把它上下的食材颠倒过来。好，炒开了，最后下点葱花，来点生的洋葱，增加点口感个人喜好。翻个几下就可以上桌了，完成。不会沾白，或者是不会粘锅的状态。趁热洗起来这样子你锅子可以随时保持一个很好洗、很好煮的状态，快速把它烘干。好，完成，又完成一道简单朴实的炒饭了。好的，以上就是本期的节目内容，希望各位喜欢。有问题的同学一样可以在底下留言，我会一一的做回复。若您在厨房或者是料理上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没办法解决的话，请在底下留言投稿，我会做成影片再跟各位分享。那如果是第一次收看我的节目的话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并且开小铃铛，我会持续的做更新。这里是克里斯餐桌，我是 Chris， 我们下次见。